Hello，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森，我是小阿森。在视频的开始之前呢，我先来问大家一个问题：大家现在平时最喜欢吃的辣条是哪一种？热烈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写出来，或者图片也行。在森哥小时候呢，因为家里是农村的嘛，搞错了。再来，在森哥还是一个小少年的时候，因为那时候整体的生活水平不是太高，像我们小时候就是很少有零花钱，更别说去买一大堆的零食来吃了。记得小时候最喜欢吃的就是辣条，有时候总是看到别的小朋友在吃，然后自己就忍不住的咽舌头，满满的童年的回忆。所以说呢，今天就来找一下小时候的回忆，30种60包。80、90后回忆辣条大礼包，时光飞逝而去。我拆开以后，可能有很多小伙伴都没有见过这种辣条。今天来满足一下小时候的愿望，一次性吃个够，吃到嘴肿，吃到嘴肿。因为每一样都是两包，所以说我们要先给它分开一下。分完了，看一下到底是不是30个品种。27种，但是它里面有很多重复的，像这种的就给了很多包。好的，开始我们的介绍，接下来大家就不要眨眼睛，看清楚哪一款是你吃过的。香葱排骨味，香甜特色麻辣鲜，牛仔菇，唐僧素牛排，小滑头，烤鹅皮，沙什么长生丝，酒鬼KK 星，臭干子，百沃尔斯，绿爽，小丸子，素火爆鸡精，青青嘴，北京烤鸭味豆制品，素干麦烧片，神雕侠侣，手撕牛味条，博士牛筋，过桥米线，印度飞饼，八宝里青丝，经典。最后一款爱情公寓五，先尝一下这个印度飞饼，确实没吃过，这就是那种干辣片嘛，口味有点甜，看上去挺硬的，但是很快它就会在嘴里面融化掉。下一款爱情公寓，非常的一般，干干巴巴的手撕牛肉，这一款和爱情公寓五的基本上一样，就是口味比它稍微发甜一点。八宝里丝，吃上去有一股烟熏的味道，经典。后劲有点辣，口感有点像5毛钱一包的那种卫龙辣条一样。过桥米线，和刚才吃的印度飞饼口感一样，比它咸。博士牛筋，这个就不用吃了吧，就非常难嚼的一种。神雕侠侣，两种口味，一种香味一种川味，这个也是吃过的。素干烧麦片，说一下我的感觉啊，就是有那种铁锅生锈的感觉，那种味道。北京烤鸭，这个小时候我吃过，甜甜的辣辣的。青青嘴，非常常见的。火爆鸡精，超市里也有卖的。小丸子，小时候我也吃过，但是还是想尝一下，和这一款应该也是差不多的味道，这个里面就有一些青豆，果然差不多。小滑头，这个也吃过。这两款差不多应该就是刚才品尝的印度飞饼，一个口味有点甜。 KK 星，这个也有卖的。牛仔菇，挺有嚼劲的，还不错，还是这种干干巴巴的。这四款差不多都是一样的口感。唐僧素牛排，我记得很清楚，我小时候有卖那种唐僧肉的，但是到现在我就从来没有发现过。不愧是素牛排，挺有嚼劲的。臭干子，来总结一下我最喜欢吃的是哪一款。北京烤鸭味，没吃过的小伙伴可以自己尝试一下个人口感。然后再说一下我最不喜欢吃的是哪一种，这种，这个仅代表个人口味。大家有哪一款没有见过的，可以在评论区下方留言，让森哥稍稍的了解一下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非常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